终身2024开念就杀疯了，每个月都出一首金曲，首首都大爆。周深的浮光算是开年爆曲了，原曲是为了庆祝经过70周年出的纯音乐，后来由专业团队填词，特地邀请周深来当原唱，他也不负众望。浮光的曲调本来相当难驾驭，但他强弱的衔接却相当自然，更是唱出了这首国风神曲的辉煌大气。周深为了好友贾玲导演演唱了电影的插曲《小美满》，在春节期间上线，温暖简单的歌词唱出了每个人在节日对家人和朋友最好的期望，出圈程度甚至很多网友都不知道这是周深唱的。你看小狗在叫，树叶微笑，风声在呢喃，不如好好欣赏一秒迷迷糊糊的浪漫，只要一觉醒来，窗的洒满阳光的温暖，不去想，不必想，不用急急忙忙说一个答案。3月份，周深发布了自己的首个电音单曲《春雪》，主打的也是国风元素。虽然伴奏是轻快的，但副歌周深却唱出了一股子逼仄的味道，最后的高音也是把画面和意境感拉满了。好一个危险的春天，我在原地守护我的体面。春天再见，春天再见。冬夜雪地里等日出。你的落满走春枝叶宣判我生，这个错过还没结束，再请你跳一支舞，画下河流脚步，作为庆祝。好消息，周深马上就要发布自己的第二张专辑《反身代词》了。这张专辑他反复打磨了7年，连制作人都换了好几位，转折了很多次，包括制作人都已经转折过2-3个。就专辑主打的风格则是迷幻且科技，充满了对未来的探索，果然是7年磨一剑的精品。一想到后面还有9首歌等着我们去听，感觉这日子都有盼头了呀。周深在春节期间到底贡献了多少神级舞台？不仅3次出现在春晚，在地方台的表演也杀疯了。第一首央视春晚的健康道道令斩获春晚收视率第一名。虽然说这首喜庆的歌没有发挥出周深的最佳实力，但又要唱歌跳舞还要练操，除了周深还真没有人能驾驭啊。烦恼消消，百病都消消，健康道道，福气就高高。烦恼消消，快乐生活大家来支招，一起来生活更好。健康道道，健康道道，哎，福气就高高，为明天的自己加个油，一起来变得更好。万万没想到，今年的难忘春宵竟然是周深 C 位领唱的。看来央视真的是听进去了观众的建议，放心的把春晚交在了年轻一辈的手里。无论天涯与海角，友情出生的舞蹈节目《大鱼》，不知道除夕当夜看春晚的生迷们，在听到熟悉的吟唱时，有没有感到惊喜呀？
了央视，周深在地方台在生生不息和人民日报合作的新春节目中就再次献唱了神曲浮光，依然是神级发挥。没有在春晚听到这首歌的小伙伴们可以满足心愿了。浮光掠影，周深才遇见甚至你还可以在各大卫视的春晚上一连听到数首周深的新歌首唱，真是用歌声。周深继跨年之后又喜提春晚最忙打工人，六台晚会六首歌简直是霸屏的存在。你要看故事里的过往，我和你穿越时光。第一个河南春晚，2021年周深就在河南的中秋晚会上首唱了这首若相思便相思，如今时隔3年又再登河南春晚，还是大家最想看的首次古装扮相，简直真心都为你祝愿，祝愿你幸福平安。第二个北京春晚，周深前两天还在生生不息中和大家合唱让世界充满爱，当全网都在求能不能让周深独唱一版后，没想到是北京春晚帮我们实现了这个愿望。不需要更多的百花迎春文联春晚，由中国文联主办的晚会，邀请的也都是非同一般的文艺工作者，周深唱这首繁花依旧再适合不过了。春来又暑往，秋收又冬藏，山海难阻我归乡，来世雪纷扬，归时好晴光，跨年没有人比周深更忙了的吧，一晚上横跨6个卫视表演了14首歌，光是这几个节目估计都能撑起一台晚会了。故事流转在你眼眸，这14个节目包含了英语、粤语、蒙语、红歌、民歌、电音等，不知道大家喜欢什么，所以周深都准备了。其中最让人惊喜的还是这首蒙语歌《乌兰巴托的夜》，长调吟唱也太绝了。小破站的这次舞台，主办方也细心的让他重唱了《千灯之恋》，弥补了上次大合唱的遗憾。果然，只要周深独唱，就是一场完美的表演。让风笑，花期的水晶灯枯，让双眼变成过往相遇的感动，让我们相聚望着天空，有些手不忘着。这场晚会周深还挑战了一镜到底新的表演形式，虽然好听，但为啥只能看到他的背影呢？这难道就是迪士尼王子的视角吗？I don't need batteries to play. I'm so confident, but I'm unstoppable today.而在江苏卫视，周深为了配合舞台效果，化身孤岛的鲸，甚至是平躺着唱的，这个核心力量是有多强啊？要知道，这可是一个要求实打实全开麦的晚会。
身作为一个根正苗红的歌手，去央视跨年也是必不可少的。都说灯火里的中国是年轻人的难忘今宵，一听周深唱这首歌，就有一种国泰民安的舒适感。灯火里的中国青春热闹，灯火里的中国胸怀辽阔，灯火漫卷的万里山河，初心换回了百年承诺。灯火里的中国青春热闹，灯火里的中国胸怀辽阔，灯火灿烂的中国梦，灯火能亮着心中的歌。看完这么多舞台，不由得发出一声感叹，别人过的是元旦节，周深过的是劳动节吧。千万不要想在跨年夜追完周深的节目，一个人跑五个台还能不翻车，每个都是神级现场，那更好听。唐三藏跟着仨徒弟西天取经上大路，当周深一个人挑战四大名著的所有主题曲，对他来说一点儿都不难。靠科技的力量，一人分四个身，画面真是又诡异又好笑，还自己给自己唱和声，我仿佛看到当年的大辣崩吧。大河向东流啊，天上的星星参北斗啊，唱老歌也是一绝，他就在北京卫视的演唱会上一个人挑战 OST 大串烧。谁能告诉我那是对还是错，问询那好难被忘的歌。